为什么这个点呢？因为这个点是退潮的时间。哎呦呦呦，走吧，好的 ，Let's go， 我们到喽。哇，海的味道。这里有一个用具租赁。哦，赶海用具租赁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我们想，你好，你好，想租一些赶海的用具，可以吗？好。我们租一下手套，然后衣服，然后那个铲子跟桶子。哇哇！哈哈哈！我们应该很热吧？对，这个应该会非常热。要不要把这个衣服脱掉啊？都，我们不用啊。我要脱。你如果身材好，你就脱吧。不是不是。老板，谢谢，帮我扣一下。身材不好，我也得脱。这个太热了，肯定会光膀的汉子。好了，走吧，我们去赶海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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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天哪，很可爱，很可爱。走吧，我们去那个赶海。赶海去吧。走。好，刚好前面的话有一些村民在赶海，哎。像一般赶海是都捡一些小海鲜类的贝壳啊，贝壳、螃蟹、贝壳啊、八爪鱼啦，啊，还有这边石头上的生蚝，他们也来挖。来，大家小心一点哈，走的时候小心一点，好，尽量踩在沙袋上，沙袋上面。平潭马腿村以前是一个孤岛渔村，啊，交通特别的不方便，渔民进出这个村子。只能趁着退潮的时候走滩涂过去，后来开发浅滩滩涂以后，情况慢慢好起来了。我们这里的村民平常养渔业和养殖业为生，包含养花蛤、海蛎、生蚝。渔民也保留着最传统的赶海习惯，每天退潮以后，他们就会滩涂去赶海，虽然很辛苦，但是靠山吃山。靠海吃海嘛，大家今天来这边也可以体验一下我们渔民平常的生活，其实是很不容易的。嗨，你们在挖什么呀？花蛤啊？哦，来来来，我们来试试看，尝试看看。哎，找花蛤，找花蛤。你先可以挖看看，也有大颗的。这个脚拔不出来啊！等一下，我现在这个姿势有点尴尬。啊，哇！啊！哎呦妈呀！哎呦妈！四爷，我受不起！哎，您这太客气了，这里面了我吗？还没过年呢，您这合适吗？合适。哎呀妈！